来鹿谷寻找秋天的台湾，金黄银杏森林就在云海之上，路程半小时，一张椅子就能在中海拔近郊拥有梦幻云海，秘境云端茶馆泡茶，将世俗都忘在脚下。没想到在山中竹林最深处，也能品尝竹筒饭，超鲜的瀑布就在身边。来鹿谷最新打卡景点居然有养梅花鹿，还有可爱水豚菌，没想到从这里看出去的山景更是超厉害。大家好，我是 JC， 喜欢跟着 JC 啪啪走的朋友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哦。台湾并不是四季分明的国家，往往只有在高山上才找得到秋冬的身影。不过今天要到访的鹿谷大仑山很特别，不止车子容易到达，离市区车程居然只要半小时，难怪成为中部人假日最喜欢的 A 级景点。记得 JC 3个月前曾带爸妈来访，当时清透的茶园群山令我印象深刻，但当地耆老告诉我，秋冬云海绝景才是必访的景致。拥有森林芬多精的半日游，气温也比平地略低1-2度而已，绝对是你秋冬出游的好选择哦。鹿谷大仑山上的银杏森林是每年秋天最吸引人到访的特色。银杏森林步道就位于五秀农圃餐厅旁，来步道走走，也能顺便在这个优美云海及金黄银杏森林中用餐。这个餐厅可以说是完全被整座银杏森林所包围。银杏步道入口就在五秀农圃餐厅旁的阶梯。顺便一提，参观这个景点可是免付费的哦。占地80公顷的银杏森林，面积可说是全东南亚最大。走在木栈道上，不只能遥望大仑山特有的茶园景观，还有秋冬特有的云海缭绕，是不是很梦幻呢？JC到访这天是平常日，来走步道的游客也是络绎不绝。这里的银杏没有国外那么黄，甚至还带点青绿色，就已经开始凋零。在网络上看到很多很黄的照片，其实都是桃园科技带来的效果。不过在蓝天白云衬托下，也仍然很有秋天氛围哦。离开木栈道后，就会进入茶园区域，不只有银杏，还有各种平地少见的花卉植物。这边的步道其实蛮好走的，算是蛮平坦的。这一整段路种满了银杏，现在大概有一半是已经变色了。之前8月来大仑山的时候，没有这么多的丰富的行程，走一圈绕上来，这里就是步道的终点，大概5-6分钟就可以结束。这个步道算是最入门等级，还能欣赏高山的秋天美景，非常推荐来走走哦。从银杏森林往大仑山观景台的方向走，路边的小摊贩吸引了许多人潮。为了生计，在地人从遥远的梨山甚至福寿山，千里迢迢的把蜜苹果带回来卖，切开就能看得到出蜜，别忘了捧场一下，促进一下在地经济哦。美丽的冬季云海吸引了许多人上山来欣赏，若不是亲眼所见，很难想象台湾居然也可以这么美。从这里爬上去，大概5分钟就可以到观景台了。相较于夏天清透的山岚景色，冬天的台湾中高海拔都能见到壮丽云海。海拔1600公尺的大仑山当然不例外。看到大雾也不要气馁，每隔几分钟就会变化万千。快到观雾亭，也似乎雾气开始消退了。短短5分钟就能抵达的步道，体力尚可的人也能上来。再往前走一段，就到著名的高空观景台，前方已经聚集不少游客等待云海，一起期待一下吧。台湾
湾中高海拔最容易看到云海的月份，大约在每年的11月到隔年2月。前方已经有拨云见日的迹象，似乎能够幸运看到云海喽。原本在观景台等待一下子，仍然见不到云海，没想到转个身就出现了。上山的游客纷纷都发出了赞叹声。刚刚银杏森林旁的五秀农圃也成为山巅最梦幻的小屋。Jessie这一年来到访过合欢山、阿里山，这么壮丽的云海还是第一次看到，心中更是充满了激动。凡间世俗的一切琐事仿佛都消失。就让我们一起飞上天，欣赏这个惊人的云海美景吧。仿佛人间仙境般的云海，让大仑山成为了一座仙岛。往观景台的反方向有一条下山路径，可以通往五秀农圃，也是前次拜访没有走过的路径。听说走起来需要一点勇气，一起来试试看吧。这一侧感觉很厉害。没错，这一侧直接走进茶园里面，少了木栈道，高山茶园的感受更是立体。往银杏森林这一条，这是第一次走，搭配云海真的很漂亮。这一条其实就是茶农平时工作的路径，就在这个招牌上方，想挑战的人也可以上来试试看哦。大仑山步道这一带的路宽还算能够单侧路边停车，路边也有设置不少景观台，就算开车上来不爬步道，也可以方便亲近大自然。有一个内行人才会知道的秘境茶馆，就在离游客最热闹的大仑山景区大约2公里处，这里的路也明显比刚刚小许多。这里也是 Jessie 的口袋名单哦，来看看它的魅力所在吧。茶馆最大的优势就是半开放的户外座位区，老板说里面的用餐区更漂亮，赶快跟上吧。比起刚刚在银杏步道旁的景观餐厅，在这里泡茶用餐果然更有开阔感。听说坐在这里，不时还会有云朵飘过你的身边哦。微凉的天气一定要点个锅。这里其实也有室内区，白饭跟酱料都采自助式，在深山野岭也不怕吃不饱咯。最贴心的是，老板的冷热泡茶都是无限畅饮，连茶杯也充满了精致与温度感，搭配群山云海在身边的美景，是不是很有惬意感？点了一个麻油猴头菇汤锅，让人惊喜的是菜盘很新鲜，跟亲爱的家人或知己们在秘境的山间聚在一起聊天叙旧，这也是我最向往的生活态度。果然吃到一半，云瀑就飘过来了，云朵直接穿过开放的用餐区，你会在白茫茫的雾中吃饭，我已经分不清吃到的是火锅热气还是云雾了。这个奇妙的用餐体验还是秋冬限定，等您亲自来感受哦。离开了大仑山方向，我们往西头的方向开过去，沿路开始出现了午后的迷雾，也路过了著名的杉林溪公路。就在一处名为蜀湾的附近插入进去，有一处极为特殊的竹林秘境餐厅。
老板娘在多年前将附近的溪水引过来这里，打造一处与大自然融合的竹餐厅，外观好像武侠小说的竹林客栈。除了茶饮、咖啡及点心，这里唯一的套餐就是这个火锅，却深受饕客极力推崇。火锅的食材都使用了原型食物，而且都是使用在地食材哦。搭配这个瀑布，真的有满满的世外桃源感受。随着火锅一同上桌的是配菜时蔬、地瓜球、竹筒饭。在深山野外吃到地瓜球已经很不容易，没想到老板娘的炸工了得，外酥内软 Q。凉拌黑木耳一入口更是刷新了我的眼界，吃起来有淡淡的芥末味道，非常的厉害哦。这个竹筒杂炊饭一上来就很吸睛，就像一个聚宝盆，各种炒料的角色都发挥得淋漓尽致，让整碗饭香气四溢。意犹未尽的 JC 最后直接拿汤匙扒饭了，粒粒分明的饭，色香味俱全，难怪饕客告诉我吃了会上瘾。以各种菇类蔬菜作为汤底及许多人推崇的芋头，满满的料看起来就很有满足感。再加上画龙点睛的9层塔，喝起来无比清甜，也让人眼睛为之一亮。微凉的深秋，在竹林间起一口炉火小灶，是不是很有气氛呢？用餐过后，竹筒饭的容器还能带回家做纪念哦。前面的竹林小径也很适合走走，吃饱来散步一下吧。老板娘说，吃饱之后，前面可以走走，有竹林的风景可以看。虽然现在才下午4点多，但山中的团团迷雾却增添了黄昏氛围。这里有一个步道，可以走下去。感觉这里真的是一个很秘境的地方。我听到瀑布的声音、水流声，不过因为雾有点大，所以看不太清楚。刚刚查了一下，前面这条溪流应该叫北势溪。然后呢，老板娘就把山谷的泉水呢引流，做一个引流到他们店里面，所以它是一个活水。意犹未尽的 JC 找了一天，又拜访了竹亭。这天可是大晴天哦，继续完成上次未完成的好奇心。果然看到顺流而下的溪流，聆听大自然的声音，真的很疗愈。神秘感十足的竹林餐厅，真的很推荐哦。新开的打卡景点鹿之谷就在鹿谷市区，听说里面的风景超美。目前入场免收300元门票费用，当然要顺路进来看看咯，到底值不值得来访呢？进竹场馆映入眼帘的就是门市及售票处，听说他们主打的动物之一就是近期很夯的水豚君，还有梅花鹿。鹿之谷与著名餐厅菇神是同一个老板，里面有菇产品也是很合理。老板本身是鹿谷人，为了推在地特色，结合观光产业，才建造了这座鹿之谷。这是12月4号鹿谷最新开幕的鹿之谷，在12月15号之前入园是免费用的。先跟大家说说里面的小缺点，让大家心里有底。园区有很多小朋友来访，所以实地面不好推车。这一期就看到许多家长哀哀叫，有羊欸，不用到亲近看就有羊了。羊妹妹很可爱，不过附近没有找到标示，不知道是什么品种。有一些游客会好奇拉扯羊妹妹，不过这期建议注意安全，小心羊妹妹生气哦。有人跟我说，这个是最近抖音很红的大眼睛装饰，让园区也增加了童趣感。这里有一个景观台，在进来靠近停车场这里，上来看一下。哇，
哇，这个景不得了了！喂，这下面是悬空的，有点吓到我了，有一点点的雾。这个景好厉害哦！来看看新闻照片拍到的草皮区。草皮区的视野也很好，能够在鹿谷市区的路边就能欣赏到群山层峰，美景是不是很厉害？坐在这一区，一边泡茶一边看风景。这里写着一个茶，不知道是卖什么，进来看看吧。除了主场馆有卖小点心，这里也有个贩卖部。有趣的虎中冰引起了我的好奇，虎皮蛋糕的外皮包着冰淇淋，外皮有淡淡蜂蜜味。在这里一边看风景一边吃冰，真的有满满的惬意感。贩卖部的员工跟我说，这里黄昏的夕阳最漂亮，天气好的时候更可以遥望彰化海岸线哦。人工的小溪流，过了这个小溪流是一个小鹿区。在日据时代，鹿谷山区内常有成群野山鹿出没，也是这里鹿谷地名的由来。从这边走上来，就有一个观景台。这一区是体验自己做多肉植物盆栽。不过这一区体验教室实在是太疗愈了，我觉得拿来做景观餐厅也很适合。这里的景色也是很厉害。就算没有体验 DIY， 这里的多肉植物也很可爱，甚至还直接种植在木头上。这区也是户外园区的制高点，俯瞰整个园区超级清楚。水豚区，小朋友最喜欢的卡比巴拉区。官网上写这里是水豚温泉，这期没看到温泉，倒是看到许多可爱的澡盆。整个园区大约半小时可以逛完。主场馆目前也有开放到2楼用餐区，上面的视野也很不错哦。来鹿之谷有3个最大的看点，就是风景、鹿以及看水豚君。这一集的最后，就让大家完整的一起从空中遨游俯瞰秋冬美丽的南投鹿谷。我是 JC， 我们下一趟旅程见。